现在用 C 这个音来举例，解释一下各种音程的感觉。我在第六弦的第八格这个音是 C，各位听听看。在第五弦的第三格这个音也是 C。我如果把两个音一起弹，其实是一样高的两个音，这一种音程就叫做一度音，也可以叫做unison。好，C 跟这个 C，这个不是很好弹，我的手比较小。来咯，两个 C。这是两个 C 听起来的感觉。总算弹到了。好，再来是一样是 C，但是跟它的小二度，就是降低。C 跟降低就是比 C 高一个半音，所以你看我第五弦这个音是小二度降低，然后第六弦还是 C 跟它的小二度，听起来是这个感觉。蛮不和谐的哈。C 跟它的大二度 D，这两个音一起弹，听起来是这样子的。好，C 跟它的小三度，这个音是降一，哦，C 的小三度是降一，来听听看。好像比刚刚的小二度、大二度来得好一点，没有那么不和谐。好，再来是 C 跟它的大三度，一起听是这个感觉。有没有觉得大三度好听很多，比较和谐了，比小三度又和谐了一些。我再听一次小三度。大三度，好，再来一次 C 跟它的四度音，F，也蛮好听的。再来是 C 跟它的增四度，啊，也同时也可以说减五度。所以说，如果说增四度，你可以说它是升 F。那你说它减五度的话，可以称呼它降 G 啊，其实是同一个音，来 C 的增四度或者减五度，听起来有一点晕晕的。可能你在一些悬疑的电影或恐怖片里面会听到这样的音程，好，听听看。OK。再来是 C 跟它的五度音，完全五度，这个音是 G，没弹好，再一次，这也是被认为一个很和谐的音程，听起来蛮稳定的。再来是 C 跟小六度。C 跟它的大六度，C 跟小七度，C 跟它的大七度，C 跟高音的 C，八度音的 C。综合刚刚的状况，我们可以这样说好了，在第六弦上面，
任何一个音，例如说我现在中指按的这一个音，别暂时不管它第几格，我们可以知道，就是相对于我中指按的这一个音，它的大三度会是隔壁弦的低，在第一格，所以这是根音。注意看，我中指按的是根音，食指按的是大三度，这样的音程，这个请各位把它记起来，这一点蛮重要的。再来是比这个，食指压这个音，大三度再降一个半音的，这个音是相对于这个大三度，这是小三度，就是等于这个根音，无名指按的是根音，食指现在按的是小三度。好，看一下哦，这个是这个模式，根音指是这个音，我换一只手指按，就是我的右手的食指按的根音，然后。左手食指按的这一个是大三度，好，这个是小三度。那如果像我左手食指现在改按的这个位置是小七度，这个是大七度，这个是八度音，这一套模式非常的重要。好，我们把一样的模式移到第五弦来说好了。我现在的左手。右手的食指压着第五弦的某一格，好，一样的，你会知道它的这个相对这个位置，左手的食指压的是大三度，这个是小三度，这一个左手食指现在压的这一个是小七度，好，现在左手食指压到大七度，现在左手食指压到这个是八度音。好，这个模式是固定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个例外的。你看我的左手、右手的食指压到第四弦的某一格。左手的食指这里还是大三度。好，现在换到小三度。OK。好，但是我如果左手的食指要在第二弦上面压它的大七度的时候，会在这里。注意看，这跟刚刚的模式是不一样的。小七度，好，那现在大七度在这边，八度音在这里，跟刚刚那些模式是不同的。好，同样的状况，我们再往下移，好，食指现在按到第三弦的某一格，以这个为根音。那以这个为根音的时候，大三度现在在第二弦上面会是同样一格隔壁弦，这是大三度。我的左手中指按的这个是大三度，然后食指压小三度在这边。注意看相对的位置，哪一只手指头按的不重要了啊。小三度、大三度，那它的小七度在第一弦的一样，再高一点，高一格在这边。就是跟现在这个状况是根音，我的右手食指在动来动去，这个是根音；左手的食指压着动来动去，这个是小七度，然后大七度，好，再来这个是八度音。这些模式是非常重要的，请各位要把它记起来，我们在接下来的课程里弹和弦的时候会常常用到。所以我们来做一些例子好了。现在我左手食指弹的是 C 这个音，我可以很快的找到这个相对的模式，高音的 C，可以找到另外一个 C，好，因为跟经由这个 C，好，再次哦，第五弦的第三格 C。那相对位置在第三弦的第五格 C，再往高音的地方推，哦，在第一弦的第八格 C。好，那我们之前有说过，第一弦跟第六弦的音名是一样的，同一格，所以说第一弦的第这一格是 C，第六弦的同一格也是 C。好，知道无名指这个音是 C 了之后。
下一个 C， 在第四弦的第十格，再下一个音，第二弦的第十三格。好，我整个快速的弹一遍 C。同样的练习，各位可以找别的音试试看，例如 G。